情浓时，我心只因他。可笑我自命不凡，曾见你少年，背对你走千山，却绕不过情关。梦中你盛世容颜，一天高水远，岁月长浮身段谁怜。你方才不是说腿麻吗？本王抱你回应。啊，我不用。哦，没想到许久不骑射，身子都变娇弱了，那就有劳王爷了。我为何要守在这里？为何要看着他们如此恩爱？我为何这么傻？入夜渐凉，早点回去吧。九弟已无恙，你也可以放心了。王爷是来看我笑话的吧？你明知我不是。回心出言不逊，请王爷见谅。我累了，先告辞了。此事暂不能让旁人知道，故而不能宣太医为你疗伤。王爷方才当众抱我下马，也是因为害怕别人知晓我的伤势吧？来，本王帮你处理伤口。处理伤口？啊，不必了，不必了，我自己来。小小雨落海棠如梦湿了眼，你好。悠悠琴声绕梁烛，红叶难眠。
独自倚楼凭栏听弦为谁弹，花影乱别泪流满面，匆匆话别纸上愁绪莫未干，轻轻哀叹离殇一厢越难圆，借来心事两盏饮一杯清欢，情浓时我心只影单，可笑我自命不凡，曾见你少年背对你走千山，却绕不过情关，梦中一生是容颜，一天高水远，岁月长浮身段谁怜，休息吧。此处不比王府，本王无法与你分房而睡。啊。王爷说的是，自然是要一起睡的。嗯。溪流轻摇，微波荡漾，心思涟漪晃。黛眉红妆，小楼摇窗，花落青丝旁，往事与溪流光。最是断人肠，三杯两盏花离殇，梦回一场，清贫霓裳，每天寂寞上，红尘宫上烟柳。我是怎么了？为何此刻看着他竟如此心安？他一直都这么好看吗？我定是被这毒药弄得神志不清了。月下相思望，幽夜烟愁。